久很久以前，世界的尽头还有另一个我。我不想记得任何人，也不想再与这个星球有任何瓜葛。错过了这次机会，难道还要再等1000年？为了拿到时空钥匙，必须不惜一切代价。10年前在医院袭击你的医生，后来在彭渡岛让你落水的搬运工，以及长期追踪我电脑的那个黑客，恐怕是同一个人。等到演唱会那一天，一切谜团都会解开。为什么时空钥匙会和他有感应？3天之后的这个时候，我要在办公室的桌上看到时空钥匙，还就交给我来解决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跟我没关系，那跟李木子有关系。最讨厌被人欺骗，更何况是兄弟。你把他弄哪去了？我真没搞鬼。木子，生日快乐！睁开眼睛就好了，我的鼻子都疯了。是谁？兄弟在搞。